高，因为厂商会加码，地方政府也都说要加码。到嘉义视察，行政院长苏贞昌再次强调，五倍券好处相当多。而为了让更多人用数位方式领取五倍券，经济部也寄出数位加码优惠，只要用数位五倍券消费，就能享有优惠折扣，总加码金额高达10亿元。甚至还有公股银行打算推出最高20%加码优惠。经济部更规划推出加户绑定功能，在家用读卡机或到超商就能搞定。到时候只要像这样拿着健保卡到各大超商的机台，就可以申请加户绑定，等于一个人帮全家人领，很好啊，很方便啊，至少不要说一个一个去，我觉得还不错啊，也不用就是大家出去领，一个人领就好了，这样感觉比较方便，一个人去帮大家领就好。随机一问，尽管许多人举双手赞成，但也有人担心这件事啊。我妈不好说，压岁钱都被她收走，如果一个人带领的话，就可能怕藏起来。那你会先问过小朋友的同意吗？我们的小朋友还小哎，可能还不懂的那个，反正有钱领就好了。会先问女儿的意见吗？啊，要问吗？不用吧。爸妈应该先问你。哦，对啊，但我不会说好。这番话也是很多人心声，就怕到最后五倍券会看不到也吃不到。而这项政策也被质疑会不会引起另类家庭纷争。年轻人的怨言一定会有嘛，然后老公可能也拿不到这五倍券啊，现在又把简单事情变回复杂。经济部强调加户绑定细节还没拍板定案，但从民众反应来看，五倍券人人抢着要，家庭成员个个都想先领先赢，政府便民美意如何落实充满考验。三立新闻萧宇哲周凯台北报。